那么现在已然已经是深夜了，那么这几天我都在电脑前呢，在制作这个，就是呢，我们学校有一个每年都有一个活动吧，有一个经典诵读朗诵比赛。这次呢，我们班是全班都要参与进去，所以说我作为这个技术部的部长啊，发挥自己的特长，所以说我就担当起了这个 PPT 以及音乐啊、视频的制作。现在这两天晚上我都在制作这个，那么明天呢，我们就要去彩排。这件事是应该是一个挺有意义的一件事情，毕竟是我们全班的人努力的一个后果。不管是你做了什么，有些人可能是朗诵啊，有些人可能是表演啊，有些人可能是唱歌啊什么的，所以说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，我觉得有必要去记录它一下。其次呢，明天呢我们还有一个挺重要的事吧，就是现在趴桌子上特别的虚，手脚冰凉，不知道有没有什么问题。今儿中午竟然还有一拔河比赛，那个我们遇到了非常强劲的对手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努力的去拔一下。我们班今天只能上三个男生，那这么说的话，我们的胜算可以说是非常的渺茫了，因为他们班一个男生能顶仨，是的，我们班一个男生顶半个，但我们也毫不畏惧，对对对，所以说努力拔吧，一会儿还差一会儿，这就开始了。Something on ya. And I try to fight it, but you're so
我觉得这事儿啊，重在参与。是的，参我们其实特别尽力，我看我手都不行了。这事儿，今天我们算是尽力了。我和孙浩俩人在前头，人不动，身子不动。对，纯粹就是鞋底在往前滑，真的拉不动。就等着回去吃冰棍吧。我们这现在等着那个老师给冰棍儿。完了，我手还受了点伤。没关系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是吧，孙浩？是的。现在是这个周一的中午，上午我们已经排练过了大概有那么两三遍，然后呢先吃口饭，然后准备去。现在已经是中午的12点过，现在我们准备直接去南锣礼堂来准备演出。我去后台调整一下 PPT，准备放 PET 去。失败了，这都没开门，我们先练一遍。想让你们记得背你我的秘密，感受我。Everybody put your hands up， 在你的田园里，我是轻轻的和麦，会在你的秋季里献上的。烟，其物如故。现在公布比赛得分，去掉一个最高分，去掉一个最低分。高二九班的最后得分是97.1分，高二五班的最后得分是95.8分。现在比赛已经结束了，我们班最高分97.1，我得去通知一下我们班同学。结束了，咱班有点惨，咱班97.1，然后最高95.8。Oh, yeah.